就让我们不拘无束上路，没有预算也没有账簿，就像是格瓦拉的摩托项目，把所见所闻全部写在备忘录，碰到过吹口哨的孩子放牧，也遇见过放浪形骸的荡妇，被穿防弹衣的军人拦截不让路，经皮肤黝黑的老人抱怨油盐酱醋，想寻找某种意义所以在路上，而那该死的交通工具经常会发生故障，到现在新鲜的阳光空气必须要付账，那即便需要花点时间，鲜花始终会怒放啊！他们说生活的本质就是蜜糖和木棒，但一切都取决于你自己所能承受的度量，就像是工业时代残存的木匠，花了80年只为雕刻一个完美的塑像。 We on the road，向前走 ，And we on the road， 一直向前走。到底为什么他们要传福音？到底又是谁写的《古兰经》？为什么他们要模糊把14000种能够带你透彻了解生命真相的声音？你是否问过自己到底从哪来？又为何有人贫穷，有人大把财？你是否问过自己从小构建深信不疑的意识形态，为何最终还是会垮台？那就跳出你的井，在路上去寻找答案，日以继夜不停歇的赶路，通宵又打战，把狭隘不堪留在过往，内心不再会杂乱，让不同的族群和文明把你的旧世界砸烂，去找到滋润心田的那股细流，却明白把棍插入泥土不等于上了地球，去发现自己的渺小，当你看着漫天星宿，去弄清楚自己到底在为了什么拼斗。 We on the road